晚上我们在这边搭了个车去这个河内最有名的火车街夜市。现在出发去看火车。1157也是这个河内这边的一个网红打卡点。在越南打车的话，要用这个软件 Grab 这个软件打。现在我们来到了河内最热门的一个网红打卡点——火车街。这地方非常有特色哈，中间一条火车道，看到没？窄窄的，然后两边呢开满了各种的店铺，世界各国的人都在这边来打卡。等一会儿有火车会从这里经过。那边来了，在这看好了。我们就在这里点点东西，等火车。Đi đâu đấy? Không xem tàu à? 它这两边哈很多店铺，然后火车的话还要等一会儿再来。我们在这边先点一点吃的，等一等。好，你喝啥？你喝啥？我喝啥？咖啡吧。咖啡酸奶。我看看。酸奶吧，冰酸奶。冰酸奶。冰酸奶。哪个？冰酸奶，第一个。60K 是多少人民币6000嘛。 6000是多少钱？3个，你要啥？你看你。还有。 6000，不可能吧？人家是6万吧？6万，10来块钱。10多块钱。4个人。好，4个人可以坐这边。OK。这个。坐吧，坐，让你挨着美女坐。看看这边的这些房屋，都很老旧了。我们买了几杯酸奶。 听说越南的酸奶呀非常不错，尝一下。25万，钱给了吗？没给。来，我给。好，你给吧。你们算了。好。25万。小妹妹还会说中文。火车几点来？7点。来了。7点半。 已经现在下一班多久了？是的。哪一个？7点半。7点半已经过了。7点半。现在已经7点。7点了。5分钟我就来了。啊，5分钟？好。5分钟我就来了。好的。刚刚老板美女说的，我们在这里再等5分钟，火车就过来了。 看这狭窄的街道哈，坐满了全世界各地的国家的人哈。对面是印度的，来看看印度的美女们。然后这边是来自应该是欧美的吧，欧美国家的人。这一边呢就是来自中国的几位帅哥，看。 Hello， 内蒙古大帅哥，Hello。然后我们这旁边还有来自日韩的吧，应该是日韩的美女们。怎么样，酸奶好喝吧？还没尝呢。来，朋友们，差不多尝一下酸奶。听说越南的酸奶挺不错。他说底下不是说是米，上面是奶，要把它搅拌一下吗？上面是冰啊。哎，那这个不对，我们点错了。它有一款酸奶，下面是米，上面是奶。 我们这个不是，这个下面是冰。凑合吃吧，我们等。就这一份酸奶是60K， 60K 是多少钱呢？反正划下来10多块人民币是吧？对，10几块钱。快看，朋友们，火车来喽！感受一下哈，这非常有趣的火车街。等一会儿跟火车擦肩而过。 来了，这火车很慢哈，挺慢的，慢火车。哇哦！
近呐、特别近，可以直接爬上去的。完了，怎么样？有趣没？短短的都押硬币呢。 1分钟吧，挺有趣的，但是也挺无聊的，就跟上次去重庆吃轻轨差不多那种体验。但重庆轻轨没有这么近。对，这主要就是来感受这种氛围，对吧？刚刚火车从这边经过的时候，离我们好近呐，哈，特别近，那种压迫感还是挺强烈的。来走一走这个火车轨道，再往前面转一转，这条街还挺长的。感觉今晚上的话还不算很热闹。之前网上看的话，好多人。 一个印度小朋友，跳得好。其实出来玩是吧，就随便转一转，心情都感觉挺放松的。就这种异国他乡，感受异国风情，不一样的体验。哦，感觉这一边确确实实哈，要热闹很多哎。 比我们刚刚坐在那里的时候，人要多很多，更热闹一点。所以说建议大家来火车街的话，多往前面走一段，更热闹。接下来我们继续就在这周边溜达溜达。我发现河内它是一个非常适合这个自由行的一个国家。我咋感觉来河内这边旅游的？ 欧美的人比我们亚洲的人更多嘞。看看河内晚上的这个交通情况，来感受一下河内晚上的这个交通状况，好拥挤啊！河内也是越南这边非常拥挤的一个城市。 毕竟是首都，嘿嘿，这人也太多了。我们现在准备过马路，走到那对面去，过不去，过不去，根本过不去。走吧，走。我们可以去撞，打个车也没多少钱。我们走吧，我们过去走到底嘛。走，来跟着我，走吧，走吧，走吧。 哎呀，走到这边来，感觉人更多了，完全是水泄不通。哎。 这条火车街超级无敌长，这一看就是韩国的。Hello。韩国，韩国的韩国美女。出了国才知道这个。 学好英语的重要性。这你不会英语，想跟别人说两句话都很困难。现在我们这条火车街差不多就走完了，感觉非常不错哈，很有自由的气息。
这些东西应该都是从义乌进过来的吧。另外，大家要是想来这个火车街看火车经过的话，要提前收好它这个火车时刻表。反正每天有很多列这个火车经过。我们刚刚到这边来，就等了几分钟，就碰到火车了。这些老外们对这个表示非常有兴趣啊。当然，我们现在也成了老外。哇，朋友们看，这栋房子有特色吧？这么高，这么窄，这么小，又小又高，真是有特色啊！这些建筑。这个房子有点像武汉的那个梨黄陂路那个叫什么八公房子啊？是的，挺像。挺像的哈。对，路口也很像，刚好这房屋在中间。来，河内的八公房子打个卡。哦，我准备到越南来剪个头发，今天刚好是2月初2，龙抬头。剪头可以吗？好 ，OK。体验一下越南的洗剪吹，多少钱呢？哦，这个个十百千万10万，12万是多少人民币？好，可以，来，30块钱剪头发。早就想剪头发了。对，OK， 就剪帅哥这个发型。你好，你好。这个是干嘛？剪得差不多了。现在头已经剪完了，帅哥剪得非常的仔细啊！给钱，12万，个十百千万5万，这是多少？个十百千万，给了15万。怎么样，朋友们，剪得还可以吧？就这帅哥给我剪头剪得非常的仔细，就这个头啊，剪了起码有快40分钟的样子。好 ，Thank you， 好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头发剪得来，有没有感觉年轻一些啊，朋友们？要不要精神一点？但是我发现哈，12万剪的头，相当于人民币30块钱的样子吧。没有洗头嘞，就是剪都给我剪了30-40分钟，没有洗。现在又准备走路走到这个大教堂那边去，到那边去看一看晚上的这个36古街。又发现了一家排长队的美食店，这叫什么名字？卖什么的？人挺多的哈，这边感觉都是一些欧美人在排队嘞。看来这欧美人出来玩的话，他们也喜欢做这些攻略，去一些网红打卡的店铺。到达晚上的河内大教堂，晚上这夜景灯亮起来还是好看吧？合个影，自拍。我要去找我那几个队友。刚刚剪头的时候走散了。再来看看晚上的环建湖，感觉比白天要好看一些。
新发型和黄教父合个影。刚刚剪头的时候，你看剪得特别仔细，把我两边的这个头发呀，包括这上面的这一圈都剪完了，非常的光滑。就是不洗头这一点有点接受不了啊，搞得我现在痒痒的，这感觉身上都是碎头发。哇哦，看他们这个广场舞好动感。越南人民充满了活力啊！看见我的小白了。你好，你好，我们到这边来吃炒粉，更好，你也好，希望你也好。phở Việt Nam xào bò 你好，你好，这阿姨挺好的，很热情，一直跟我们聊天，但是我们相互听不懂。越南胡志明，对，胡志明。晚上逛累了，我们在路边随便找了家小店，吃一下这个越南的炒粉、牛肉米粉。今天在这个不用。这阿姨挺好的，一直问我们要不要这些调料。就我们在坐车来的时候，我们的导游跟我们讲说要来尝一尝越南炒粉，说味道挺不错的，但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我们沟通出问题了，想吃炒粉，但这个我感觉就像是煮好的这个米粉加了点牛肉。哦，谢谢，好，谢谢，还有一碗汤，好，谢谢，怎么样，朋友们？好不好吃？这先尝啊！这先尝，可以。我们这个粉呐，15多少钱呢？5万哈。5万，换成人民币就是13块。这牛肉还挺多的哈，13块人民币，牛肉挺多。哦，开吃喽！来吃牛肉，朋友们。老板服务很好。很热情 ，Thank you 。这是一碗什么汤？然后这里还有这个薄荷香菜，有点像香菜。这味道嘛，就是原汁原味的味道，原汁原味的米粉味道。牛肉也是原汁原味的牛肉味道。好，谢谢。这个汤很鲜。这个汤不知道是什么汤哈。应该是牛肉汤。牛肉汤，挺好喝的这汤。我感觉我们应该是沟通错了哈。咋了？应该是那一种炒粉哈。他们这儿可能就这么炒的，人家在锅里确实炒了。确实炒了的哈。对，炒了菜，跟牛肉，粉是单配上，可能这边就这样的。不像我们做炒粉是把粉放里边一起。待会抖音搜就知道热量炒粉是什么样。这个米粉一炒可能就碎了。等一会儿在网上一搜就知道我们吃的是不是正宗的越南炒粉。这，好。
哦，谢。好。OK。好吃。Good， 好，一个 OK。这阿姨还给我们吃一个这个像油条一样的东西，但是它吃起来不是油条，就是油炸的，硬硬的，酥脆的。阿姨说要用来蘸一下这个汤，蘸着吃，蘸了一下这个汤。其实味道跟我们的油条差不多，但是它会硬一点，就是要酥脆一点，嘎吱嘎吱响，咬下去嘎嘣脆。这个是老板赠送给我们的，阿姨，不要钱。然后这个米粉，说实话哈，朋友们，看着真的可能我们觉得没什么食欲，但吃起来我感觉味道真的还不错的，很原汁原味的这些味道。你看，兄弟们，你看他们都吃完了，好吃吧？好吃哈。好吃。光盘行动，吃完了，朋友们。OK chưa? OK， 只会 OK， 好。好，走吧，我们吃饱了。啊，拜拜。拜拜。拜拜，拜拜。你好。拜拜，你好。你好。回酒店休息了，朋友们。有没有发现我的房间变了？跟你们讲，今天晚上赚大了。我们团队啊，本来这里是要住一个2个人的还是3个人的房间的，但他们觉得这个房间，他的床是分开来的，他们就不住，要跟我换标间，然后给我1个人安排到这个房间。给你们看看哈，这个房间特别大，看，一进门这里有一张床，还有冰箱。桌子，然后这里还有洗手台、电视、橱柜，最关键是这里面还有一间房，你们敢信吗？看这里还有一间大床房，镜子、桌子，然后这边是洗手间，干湿分离洗手间，装修风格都一样哈，只不过这是有2间房，而且这里还有窗户，我之前那个标间没有窗户，这还挺好的哈，因为那团队的几个人，他们非要住在一起，要床挨着。这还真是我住酒店以来1个人住的最大的房间了，1个人住在这里面还空落落的，这些都是免费的，酒店里面的2瓶矿泉水，然后这禁止吸烟哈，在越南的酒店都是。你们可以猜一下，假如这个房间哈，他用来自己来订的话，要多少钱1晚上？这个感觉就像住在家里面，挺好的。然后给大家讲一下今天哈来河内玩的感受，我觉得还可以，就是说因为第一次来嘛，看一切都还是比较有吸引力的，比较稀奇。另外河内啊，它和我们之前去的下龙湾那边它就完全不一样，在下龙湾的时候就感受到很静谧，就一切都很安静静的那一种哈，很休闲的那种状态。但是来到河内过后，它里毕竟是首都，就感觉很嘈杂很拥挤，尤其那个车上的摩托车啊，我的天哪，各种喇叭声音啊，乱七八糟的很吵，加上人流哈，拥挤的人流就很吵的那种感觉，当然氛围很好，就是感觉很有活力的这么一种氛围在那里。景点的话，这边是没有什么景点的，主要就是来感受一下，打个卡，感受一下这边的一个文化氛围吧。其实说实话，玩了这2天了，在越南，给我的感受就是一般般吧。也不是说太好玩，也不是说不好玩，总之一切都一般般的这么一种感觉哈。这也可能跟我不会英语有很大的关系吧，因为也不好沟通，买个什么东西啊，
都不会交流，就蛮麻烦。然后明天我们的行程呢，就是还是要去河内这边有个什么胡志明陵呐，反正还有个什么巴亭广场啊，到那边去逛一下，逛了过后再返回下龙湾。明天的话就会住在下龙湾，然后明天的就是第3天了，等于就快结束了我们这个行程。行了，大概就这样吧，后面有什么我想起来再说。今天玩了一天，好累呀！我们早上6点钟起床的，现在都快晚上的11点钟了，才回来准备睡觉，太辛苦了，朋友们。下个视频再见啊，朋友们，明天再见，拜拜。